Hello， 大家好。看看这是什么？对，核酸那个试剂盒，新冠试剂盒。这两天开始有点咳嗽了，有点感觉不是太舒服，所以我就想着不会挂了吧？去药店，今天去药店买了一个测试盒回来，确认一下自己是不是新冠了。我们来看看里面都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个是放那个这是那个检测液，应该是棉签放这里面的，还有一个棉签，还有一个这应该是测试盒，没打开，说明书，还有一个这个回收这个测试盒和棉签的袋子吧。让我看一下说明书怎么用这个。说明书大概其我是看懂了，就是把这个取出来，然后在左右的鼻子每个鼻腔里转个3、4次，然后再换另外一边。转完之后放到这个试剂盒里面，先摇晃旋转30秒之后，然后再左右旋转5次，一边手捏着盒，就是这个试剂盒的一边。完了之后把棉签拿出来，然后盖上这个盖儿，挤到这个检测盒里就可以了。我自己不敢捅，我得让我老公帮我。这个棉签捅进去2.5厘米就可以了。开始吧，给。好粗啊，这个。是有点粗呢。我记得很细的那个。别动。闭眼，你闭眼，我很快。那大夫捅你都不怕。你快点来。不会太深吧？等一下，我再确定一下。来吧。左转5圈，右转5圈是吗？就是来回转4、5圈。我都没捅进去，这个整个。好疼啊！你放开了。闭眼。可以了。换下一个啊！你太深了，我眼泪都出来了。肯定会出来，就刚到这儿，刚才，真的。换一个。没转呐。转了，哎呀！好，这次可以。然后我们把这个打开，放里面，摇晃30秒。我都怕我刚刚捅的不够深，可能都没结果。我再给你买一个吧。不要了。我摇了30秒，然后这样左右旋转，好像是一边要捏着这个，好像是要5次吧？有5次了吧？你鼻毛都进去了。差不多了，可以了。然后捏着。好，用完了。然后把它放这里面，然后我们把这个盖上，就可以测试了。还有一颗鼻毛，点这里，点到 S 这个格里，点几滴啊？4滴，点4滴。还不让它干了不得了吗？1、2、3。你给它满上。4，那不行，鼻毛出来了。有看到吗？鼻毛。好，要等15到30分钟。你们等一会儿吧。完犊子，阳性了。这2分钟就出结果。2分钟就出结果了，完犊子，家人们 ，BBQ 的。